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手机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里边是小彩豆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曲曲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贴画，还有一个红色的小戒指，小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马宝莉软糖，里边还有小卡片。绿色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QQ 弹弹特别好吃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拆一个蓝色，是一个超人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脚丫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曲曲蛋。有一个小糖果。小戒指也戴上去。怎么咬不动呀？我想吃糖果。再换一个吧。No No No Yes。怎么是一个计算器呀？1 加1等于2。打开看里边是什么？哇塞，里边是小软糖耶！黄色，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水果软糖特别好吃。真的是太好吃了。